我是阿里 ，This is 阿里。我是 Anna，This is Anna。我们做好吃的哟。We start to cook delicious food。今天我们做一道螞蟻上樹新菜式，增加了红白萝卜丝作为树枝，芹菜末作树叶，让肉末爬上来，增加想象力，把传统川菜的辣椒酱改为甜面酱，让不吃辣的人也能够享用，爆香切碎的干虾仍更能增加香味。材料准备好了，猪脚肉放入酱油、白糖、料酒腌制，水滚后放入红白萝卜丝，加入少许盐和油，焖煮三分钟，捞出后把水沥干，油热后放入葱姜蒜、干虾仁爆香翻炒，加入红白萝卜丝，放入腌制好的猪脚肉继续翻炒，加入酱油和甜面酱，撒一些胡椒粉，煸炒三分钟后，加入适量水，倒入浸软的粉丝，继续翻炒，直到粉丝吸收了汤汁的美味，最后放入芹菜末，再翻炒一下，就可以起锅了。好吃的螞蟻上樹做好了。